点呢，弟弟们呢要跳舞，然后呢让我们9令来看看，觉得他们跳的怎么样？谁比较有？选出那一位呢？如果是这个9令觉得，哎，你跳的不错的话，可以跟他深情的对望10秒钟。来，首先第一位谁来着？小杰。快！我们 B-boy 小杰很厉害的。很拼啊，很拼！有偷练一些新呀！尾鱼 come on， here we go！ 来一点好听，真的很像一条鱼哦。下一位！热身！机会，好强！来，还有吗？没了，下一个敖犬！哇哦！怎么拖得这么弱？有多圈，牙膏，哇，伺机而动，有点跨的感觉，再来一点台位，哇，威廉，威廉，你干什么？不要来砸我们堂的招牌，好吗？哎，好像会那么一点呢，你进步了吗你？小超级的，吓死我，蔡同学！李全的好不好？让大家看一下我们水姐的那个参差不齐脚踏车嘛，快点来人呐，帮我叫医生，或是给他一点镇定剂，不然他的脑子要坏掉啦。跳的有站起来啊。对，好好的，我们蔡同学给我们好好的选一下，哪一位可以跟你对望10秒钟？我印象蛮深刻，应该是那个叫什么鱼的哦，喇叭鱼，怎么可能？喇叭鱼。魏玉，你为何可以想如此的艳福？我说老天爷呀，你会看走眼了，我应该不是会做善事的人呢。幸运之神有